我要换那个月台证。你要去接人吗？对。接送亲友搭火车，拿证件就能换取月台出入证。填上时间，一张月台证可以使用3小时。为了防止逃票漏洞，明年元旦开始时间缩短，限制1小时。一旦超过，台铁将加收15元。时间通分的话，比较不会那么赶嘛，对不对？那你这样拖延时间就要罚钱，不太合理了。我是觉得 OK 啊，因为如果逃票的话，台铁会损失更重。1小时应该够刚好吧。民众看法两极，但台铁已经拍板定案，元旦正式上路。另外搭车难免遇上误点，台铁也放松退票规定。为了旅客，可能他列车延误30来分钟了，他不想搭了，那他取消行程了，我们超过30分钟的一个退票核说是免费的。目前是规定要当天要2程，那超过30分钟是免费核说手续费。救人10万火急，明年元旦起，不论是同向或对向车辆，遇到救护车、消防车等紧急任务车辆，都应靠右避让，否则可处3600元罚锾，并吊销驾照。另外，测速照相取缔标志也要统一改成照相机图示，电动机车族则有5款专属车牌，希望拉抬民众换车意愿。为了提升行车安全，大型新车都应装设行车视野辅助系统和转弯倒车警报装置等设备。多项交通新制上路，相关权益提醒民众得多加留意。台视新闻黄金庭李明华台北报道。